听不见。好不容易战火已经转移了，你可千万别再惹火上身。你妈可真逗，跟个老小孩似的。这么多年了，我妈就仗着我和我爸，宠着他，让着他，耀武扬威惯了。耀武扬威，你可真会说。我太了解我妈了。哎，不过媳妇儿，你呢，可以试着对我妈，你慢慢的去试着了解她，她呢，其实是一个很善良、很可爱的婆婆。嗯，我在我妈心里啊，就是个孩子，她在我心里就是个老人。俗话说，老不如人，小不如人，咱们是中间的，是建设祖国的中坚力量。你往哪儿扯呢？是栋梁之材，是干大事的人，是……杨啰嗦，你这包子皮儿也忒厚了点吧？直接说重点。别跟我妈计较，对她好点。我哪对她不好了？你对她挺好的，能不能再对她好一点？比如说，今天你因为你爸爸的事情心情不好，所以回来谁也不想理。看见我妈了啊？你知道我妈，她一天屋里屋外的多不容易吗？你呢，把情绪硬塞给她，这是不是有点不太好呢？我没想那么多。我知道，你呀，是个没心没肺、没心眼的人。我妈呢，她又是一个偏偏爱计较的人啊。可是她是我妈妈，又是你的婆婆，咱们总不能把她给扔出去吧？没看出来你还挺孝顺的，这是最起码的。你看你爸一个人把你养大多不容易 啊我也会心疼你跟咱爸，你为爸难过的时候我也会跟着难过。我妈这一辈子全都为了我。我明白。真明白？我要是不明白，能配做你的媳妇儿吗？媳妇儿，亲一个，哇！媳妇儿，雷小桃，哎呀，行行，别闹了，快撕！不能撕。哎，行了，雷小桃，我告诉你，贴在这儿，人家看到了，不是笑话你，是笑话我。怎么会笑话呢？婆婆，我已经答应我丈夫，也就是您儿子，以后要好好相处，共同走向和谐。哎呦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哎，你说过日子靠的是这些虚头巴脑的东西吗？雷小桃，快接了，立刻接了。别呀，婆婆，你看咱家客厅多古板呀，这些东西往上一贴，多 fashion 啊。什么？时尚的意思啊。哎呦，那么幼稚的东西，你说时尚？哎，把整个小区都贴满了，是吗？啊，我看行。怎么了？哎呦妈呀，救星来了！儿子，管管你媳妇儿。老公，快劝劝妈。嗯。左三圈，右三圈，脖子扭扭，屁股扭扭。去哪儿？天气不错，运动去。太靠谱了，撕了！哎呀，别撕了，撕了，撕了，撕了！哎呦，呦，你这是怎么了啊？不信咱上医院啊！哎呦，行了行了，我肝儿疼。嗯，肝儿疼。哎呀，肝儿疼怎么揉太阳穴啊？我想揉，我揉得到吗？哦，哎。肝儿疼可是大问题啊，不行咱上医院啊。哎呦，行了行了行了，我肝里全是气，都是那个死丫头给气的。是你自找的。嗯，人家孩子贴个公约啊，是为了咱家和睦团结，你看把你给气的。行了行了行了，再说我死给你看。哎，别，你可别死，你要死了咱们家可就没主心骨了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明天有家公司想面试我，你说我去不去？去去去去去吧，省得我看着心烦。你说你这个样子，我怎么去得了啊？哎呦，老公啊，我求你了啊，你赶紧去赚钱，你
你儿子还欠了20000块钱，如果你再不去赚钱，咱们家就得喝西北风去了。你以为你现在还跟以前一样，还会开修理厂啊？哎，这好汉还不提当年勇，梅花不提前世秀啊！闭嘴，起立，往前走。哎，桃儿，哎，怎么能起那么早？我在这儿等你半天了，哎，走走，回家去。昨晚喝酒胃还好吧？很好，胃很年轻。进去吧。哎，不行，我还得上班呢，给你啊。哎，不不不，有事儿找你有事儿。哎，进来不行。哎呀，爸，你到底干嘛呀？进屋说，进屋说。哎呦，哎呀，怎么了？钻石，钻石亮晶晶，好像天上的星买件衣服的钱都没有吗？不是，这衣服得不少钱的吧？我女儿去上班，应该穿得漂漂亮亮的，为什么要穿便宜衣服？你给我老实交代，哪来的钱？是不是又去赌了？没有没有没有，你绝对没有赌啊！自从你上次走了之后，真的没有赌过。吴雪，要是家里有钱，我再对你好点，你也不会这么急着离开家。哪有？我是真的爱杨康。行了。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哎，路上小心点啊！哎，慢点骑车。知道了。光衣服好看，人呢？啊，什么话呀、啊？这是。原谅我曾犯的错，我会一直为你等待。这19层，先生。哎呀，我今年16层，什么？我明明应聘的是秘书或助理，怎么就变成接话员了？我们经过慎重的考虑，最后做了这个决定。如果你要是不能胜任的话，可以拒绝。接话员而已，有什么不能胜任的？不过，这薪水和助理一样吗？工作岗位不同，要求不同，待遇肯定也不同。不同是多少啊？试用期800，转正后1000。啊，如果雷小姐能够接受的话，马上就可以上班。如果我接受，既然这样，我有一件事情必须和雷小姐说一下。您说，以后上班要穿冷色调的衣服。妈妈，我找到工作了，是罗氏集团。真的？哎，你知道罗氏集团吗？是不是特别好啊？是全国数一数二的网络经营商。哎、真的吗？什么时候上班啊？明天。那你好好准备准备吧。
哎，好，你那边工作怎么样？别提了，我应聘的秘书或是助理，愣是给我个接话员，一点技术含量都没有。您本身一点技术含量都不带，还想让人家把工作给你，怎么可能呢？哎，得意了是吧？拿我开涮呢？不，我的意思是，我现在是有工作的人了，你呢干不干都没事，我杨康养着你。那怎么行？我要靠我自己的能力养活自己，要不然在你家里一点地位都没有。谁说的？你在我心里是顶端 number one。 行了，你就别瞎贫了，我要工作了，拜拜。还是先干着吧，待在家里一个月很快就过去了，一分钱没有，坐在这儿还有800块呢，先过渡吧，慢慢重新找。我跟你说，绝对没错，你得相信我。我回来喽！呀，回来了！咦呦，谁把我媳妇给换了？好看不？必须的，我媳妇穿什么都好看，想死我了。那是，像我这种人啊，基本上是将衣服衬托得更好看了。没错。你在干嘛？我？你相公我亲自下厨房呢。啊，你？在外面吃了，该学做饭的不学，不该学做饭的下学。嘿，媳妇儿，你先上会儿网啊，等好了，我叫你吃饭啊。好嘞。你干嘛呢？我好不容易撕下来，你又贴。哎，行了，说什么呢？我好不容易贴上，你怎么又给撕了呀？诚心是吧？啊，是啊，就是诚心的呀，大家要一起来诚心遵守这个约定的嘛。哎，我说你这孩子，你怎么就那么倔呢？那不想吵架，不吵就行了，你贴给谁看呢？哎呀。婆婆，当家长得当的民主。行了，少跟我说这些。我说不能贴就不能贴。哎，你干嘛呀？休战片刻。媳妇儿，你，切，这儿子一点都不行。这么多，撕完了我再贴。李小桃，哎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哎呀，婆婆您别生气，请看雷氏公约第三条，当婆婆跟媳妇儿发生观念上不同时，请由丈夫定夺。我判。他肯定是向着你了。我判雷小桃同志停止动作，回房间里待着。这雷氏公约还是很管用的。媳妇儿，媳妇儿，你这干嘛呢？雷氏公约第十条，老婆想发火，下药30分钟。不错，这公约啊，先把你给治了。然后再想清楚问题，以理论的方式解决。哎呀，干嘛？我想清楚了，是婆婆的问题。啊，我得找她。别，媳妇儿，哎，老婆，哎、老婆，冷静，一边去。哎，老婆，你还玩开心网呢？你真痴情。你少来。哎，老婆，哎呦，你压着我干嘛？你要什么？要吻，热吻，还是凉吻？哎呀，少来。老婆。你要怎么样才可以放过妈妈？我又吃不了你妈，我保证心平气和。晚上带你吃披萨。我真的保证心平。吃好披萨，吃冰激凌。我保证真的好好跟他谈。再送你50个粉丝。
就算你妈跟我发火，我也再加500个黄金 Q 币，成交！耶！下班了，一个人去哪儿？董事长，你在我车里装了跟踪器吗？我约了苏德辉一起去吃个饭，把误会解释一下。那不是误会，是问题。那就解决问题。问题我自己会解决。罗毅啊，你是不是觉得你现在翅膀足够硬了，不需要你父亲出马了呀？单指目前这件事是不需要。很好，我等你的结果。婆婆，你知道吗？今天晚上挣大钱了。妈，哎，你还好意思说？你这是从我这儿赚的钱，左口袋换右口袋，有意思？有意思啊！你是你，我是我，虚拟世界分账户，咱们生活中也一样。行，你不想把我赚来的钱存到你户头里啊？不想，你赚你的，我赚我的，不太好吧？这一家人赚的钱当然应该存到一块儿了。否则以后都是麻烦。什么麻烦呀？哎，你们光知道存钱是吧？那往外花的钱呢？这水电煤物业费，每天的开销不是钱啊？这个你们先拿嘛，我们负责存钱买房子。这个计划不错。什么不错啊？什么不错？就他们两个都不知道哪来的钱买房子，猴年马月了。孩子们正积极向上呢，啊，咱们应该多鼓励，不能打击。我不是打击，我这是实事求是。公公、婆婆，我有一件事情要宣布。什么事儿啊？我们打算一边工作一边赚副业。哦，副业？那你想养什么呀？养钱啊，让小钱生大钱。哎，媳妇儿，你又有什么建设性的 idea 了？idea 就是想法的意思。你念的是计算机，我念的是网络媒体，咱们得发挥自己的专业特长。现在这外面工作呀，挣得太少了，光靠这一行，什么时候才能买新房子呀？哎，细水长流，脚踏实地，还是很近的。一行没干好呢，就想第二行。小桃啊，你这叫好高骛远，三心二意。婆婆，您这就不知道了吧？我们是叫做一颗红心，两手准备，也叫做一箭双雕，一石二鸟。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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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别拽成语了好吗？儿子，你的主意？不是，但是呢，我认为这是一个非常有建设性的意见。什么建设性啊，是破坏性。这惦记副业就把主业给耽误了。哎，我还没说完呢啊！你们二位长辈，我们是热血沸腾的年轻人，请支持我们这颗火热的创业之心。好好说话行吗？别背课文。媳妇儿，好样的，老公顶你。耶！行了，我们走吧。啊啊，我都忘记恋爱什么滋味了。是吗？要不要哥哥帮你唤醒一下沉睡的记忆？今天开心吗？今天不开心，但是这会儿挺开心的。不开心？工作？一个月才800块钱，什么时候才能买上房子啊？房子这事儿呢，就交给我吧，不出3年。停。不出1年，我现在有工作了。好啦，你就能不能不要再吹了？
今天我在帖子上看到一句话，觉得好伤感。什么话？岁月会让你明白，梦想仅仅是个梦想。谁说的？给我拉出去毙了，必须毙，不准埋。你知道吗？自打我记事儿起，就努力干活，努力赚钱，努力让自己跟爸爸活得更好。可是现在都结婚了，还是啊，两袖清风。你今年多大？虚岁21，周岁20。你才20岁，青春刚刚开始，你有大把的时间，大把的机会，继续努力，继续奋斗。别说你有大把大把的青春了，就是你现在40、50岁了，也要为自己的梦想不抛弃，不放弃。对，不抛弃，不放弃。对，坚持我们自己的梦想。对，完了。什么完了？完了完了！如果我梦想实现的话，那我就是在犯罪。什么意思？我的梦想是嫁给贾宝玉。什么？妖孽，哪里跑？跑！你好，先生您好，请问，人事部在几层？上28层，然后往左走。哦，谢谢，谢谢。不客气。你很漂亮。嗯，你很幽默。啊，是。我要在小小的没有技术含量的工作岗位上，发挥我的超级无限能量，争取将贴画员的工作进行到底。李小桃。干什么呢？经理早。哎，等一下，你怎么还穿着昨天的衣服？我昨天说的话你没听清楚吗？啊，听清楚了。听清楚了为什么不改啊？经理，我穿这个衣服会扣我工资吗？那倒不会。那就好，经理再见。杨康。对，我是杨康。这是合同，你先看一下，没什么问题就签了吧。好。有问题？啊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哟，张哥啊，你好。小刘，那份文件待会儿给我拿办公室去。我早就跟你说过，既然他知道了，索性就摊牌嘛。真倒霉啊。你给我看看，我再不来这个公司就毁在你的手上。这里上上下下叫你什么？叫你罗总啊，你有个老总的样子吗？啊！我辛辛苦苦奋斗半辈子，给你打下的江山，就是让你拈花惹草啊！啊！我花多少钱了？一分钱是花，两分钱也是花，更何况20万。如果你为这20万跟我生气，我私人还给你。私人？你是谁的私人？啊？你的钱从哪儿来？自己错了都认识不到，我看你是无药可救。既然无药可救，你叫我回来干什么？你让我死在香港算了。你干嘛？给我回来。罗总，1小时后给我结果。是。乔秘书。罗总。怎么样？成功了，比我苏雪儿出马还有不成功的事。太好了，这回也让罗毅尝尝我的拳头。哎，你说这女人啊，既
既漂亮够聪明，已经很难得了。没想到你还这么有心计，我这以后还这么敢得罪你？你已经得罪我了。哎，咱俩现在是一条船上的人，以前的事儿就让它过去吧。啊，那就要看你以后的表现了。当然，当然。哎，你说，罗毅会不会来公司找咱们呀？你怕了？我怕，我怕什么呀？我怕，他要是来，正好是瓮中捉鳖。我已经请了几个媒体朋友，守株待兔了。罗毅真是瞎了眼，找路。要不我们一起吃个饭？嗯，这人事部工作越来越差，招的什么人？小员工嘛，无所谓。无所谓，前台可是公司的门面，直接影响公司形象。Yes， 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雷小桃。雷小桃，以后工作请你认真一点，即使是下班了也要注意形象，还有注意你的穿衣风格。好了，我们走吧。注意点。都是那个赵哥，原来他在暗中拍摄了你打郑明磊的视频，又卖给了苏雪儿。苏雪儿倒好，他又复制了一份寄给了董事长，董事长很生气。不过他最生气的却是另外一件事。说，苏雪儿说他之所以离开你的原因是因为你有了别的女人。我已经向董事长解释过了，但他根本不相信。而且，苏雪儿，她也不是乱说的，她有证据。泡面吃吗？除了泡面还有什么？有别的东西早被我灭了，还能等您来吗？你们俩这过的什么日子呀？看来为了挽救你们的生命，我必须搬过来了。就您那厨艺，我还吃泡面吧。董事长还说要你立即带那个女的回去见她，如果你不带她回去，他就用他的方式找到那个女的。多多，到哪儿了？我都快饿死了，还在堵车呀。行不行吧，挂了。耍你玩呢，都到门口了。多多，你怎么来了？哎呀，我肚子疼。你肚子疼去卧室干嘛呀？我趴一会儿就好了，你俩爱干嘛干嘛。说什么呢？干嘛？你们两个认识？不认识，我怎么可能认识这样的有钱人呢？我批准你进来了吗？你想干嘛？
姓赵的知道你住在这里吗？姓赵的？哪个姓赵的？你欠谁五万块？哦，你说他呀？你问他干嘛？少啰嗦，快回答问题。哼，是你求我还是我求你啊？雷小桃是吧？我警告你，我很没有耐心。某某某，我也警告你，我更没耐心。这，哎，你怎么坐下了？出去。说正经的，怎么样才肯搬家？凭什么？说呀，凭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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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哪来那么多凭什么？照我的话去做，所有的费用我来包。哎，你这事儿也忒吓人点了吧？莫名其妙让我搬家，还给我包了房租，你这想想也吓人啊！谁敢听你的？我又不是你老婆。事情有点复杂，而且我现在也不想跟你说那么多，我只希望你照我说的话去做就可以了，明白吗？你当我是傻子呀？这里面绝对有问题，别说你说不清楚了，就算你说清楚了，我听不听还是一回事呢。我警告你啊，别再考验我的耐心，有事没？没事给我出去。我是看在这件事情跟你一点关系也没有，所以不想连累你，你懂不懂啊？本来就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上哪连累啊？别来找我，我就谢谢您了。那好。我走了，没人留你啊！哎呀，你小桃，你忘了帮我要他电话呀？哎呦，对了，哎呀，哎，等一下，喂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如果你答应请我朋友吃饭的话，我会考虑你的要求。只吃晚饭吗？嗯，吃完晚饭你可以喝点小酒啊。行。就知道行，外面等着。多多，好消息啊！什么好消息啊？快快快，换衣服去！我告诉你啊，他一直以为那晚救他的是我，你找机会跟他说清楚了，他一定会感激你的。能吗？愣着干嘛呀？赶紧换衣服去啊！哎，我穿什么好啊？哪件好啊？哪件都行。哦。看来我最近很忙，错过了什么好戏。哎，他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一看见帅哥又是一场好戏的开始喽。天底下那么多帅哥，为什么偏偏是他呀？说什么？啊，没什么呀。哎，一块儿去玩去呗。我就不去了，我还有事儿呢。你能有什么事儿？游戏闯关，这件事儿很重要，以后再告诉你。切，请问怎么称呼啊？不必知道。这么小气干嘛嘛？名字本来就是用来称呼的呀，你不告诉别人，我只能称呼你，哎，喂，那谁，或这谁，再或者，叉叉叉。罗毅。什么？罗毅，姓罗的罗，翻译的毅。我还以为你会说我叫罗毅，罗毅的罗，罗毅的毅。小桃，久等了，我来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好朋友多多，这位叫罗毅。罗先生好。看，这就是你喜欢的东西，怪胎一个。哇塞，我觉得好酷哎。你好。呵呵，这混蛋的车还不错哈。嘘，有钱人啊最忌讳别人说他车好房子好，他们会觉得你看上的是他们的钱。这不看上他钱还看上他人啊。你们俩坐后面，我坐前面啊。
喂，老婆你在哪儿啊？车上呢。啊，我完事儿了，我过来找你啊。不行，我跟多多吃饭呢。我也要去。不行，今天我们有事儿，你先回去，记得帮我收菜啊。你菜地还种着呢？对啊。哎，对了，罗先生，您有菜地吗？什么菜地？你看他那副不食人间烟火的样子，肯定不种菜喽。我又不是农民。罗总，那是网上的一种虚拟游戏。雷小桃，嗯，请坐。哦，坐。吃完这顿饭之后，你给我立即搬，连夜搬。为什么？不要问为什么。如果有人问你是否认识我，一概否认。我本来就不认识你啊。哇，罗公子，你是无间道吗？不是吧，连无间道你都不知道。来，我召唤这家伙来自土星。来，他来自土星，你来自火星，绝配。雷小桃，我说的话你听进去没有？有啊，只要你请我们俩吃饭，有事没事呢就请我这位朋友逛逛街，喝喝小酒，行吗？我让你搬是为你考虑，如果出了什么事情的话，别怪我。怎么可能？但是我亲眼看见董事长进来的。苏雪儿难道买了狗仔队24小时跟着你吗？挡住他。我挡，我也得挡得住啊。往里面引。我怎么引啊？快去。不是，罗总，罗。这个吗？喂，我们换个地方吧。啊，好啊，在哪吃都一样。哎，换来换去累不累啊？就在这吃吧。少废话，你给我。呀，皇帝老儿也没这么跟我说话过呀。姑奶奶，我今天就不吃了。这位先生，天不早了，您有什么事儿的话赶紧说吧。你们俩什么时候认识的？我们俩，你说我跟多多。罗毅啊，我希望你能认真严肃地回答我的问题。切，多大点事儿，干嘛这么凶嘛？回答问题。你这么凶干嘛？真是的，本来没多大事儿，你这么凶，我就不告诉你。罗毅有未婚妻，你知道吗？有没有关我什么事儿？那就是说，即使罗毅有老婆，你也不介意？当然不介意。我困了，你要是没什么事儿的话，我先走了。你说吧，怎么样才能让你离开？当然是用两条腿啊，难不成你还要送我回去啊？太嚣张了你！爸，来得正好，你既然来了，就当着我的面跟他说清楚。哎，你
你别动手动脚的。我的话你听见没有？我说了，这件事情跟他毫无关系，我之后会跟你说清楚的。我是已经很清楚了，我现在是让你跟他说清楚。我说了，跟他毫无关系。你